2023年零点到来之际，各大晚会也相继结束。次日迎来的就是各大晚会的节目复盘和收视率、热度总结等等。其中，实力歌手周深一晚参加了四台晚会，分别是央视、江苏、北京和 B 站跨年，一共贡献了八个舞台、八首歌曲，风格迥异，各个精彩。这八个舞台均异常出彩，表演形式都不相同。有人说，也只有周深这样具有扎实唱功、风格百变的实力歌手，才能够在同一个晚会上呈现这么多不同形式和风格的演出。而粉丝们纷纷表示，家里的遥控器都快按冒烟了。周深跨年夜唱了14首曲目，超全盘点。卫视跨年晚会，光亮踹天使之声与京剧艺术家合作演唱本年度代表曲目《光亮》，走心独唱了近期在短视频平台热播的踹，还放了个大招，无歌词版本优美吟唱的《天使之声》。在最展现全开麦实力的江苏卫视，周深可是中西合璧整活，把咱们的主旋律与国粹传统经典合作，西方流行歌曲和世界音乐一一呈现，有格局，有腔调，有韵味，尽展大魔王实力。央视跨年晚会，有我心如明天，像我一样乘风不羁，有锋芒，有梦参考，只可央妈的跨年舞台上，周深一整年音乐作品里的青春阳光、励志向上都挥洒在了舞台上。你可以永远相信周深的舞台，那份投入专注而来的代入感和情绪力，是可以百听不厌、余音绕梁的天籁。北京卫视跨年晚会，《温暖如你》组曲《Love of My Life》。2022年的周深在影视剧 OST 的市场上可谓是大杀四方，几乎每月都有几首人气剧集里总少不了周深的影视剧音乐佳作。这不，北京卫视跨年舞台上就带来了4部经典剧集的 OST 串烧，从当年万人空巷的《渴望》，到《我爱我家》的《诺言》，贫嘴张大民的《幸福生活》里的《日子》，和今年热播剧《人世间》里的《光》字片。周深的歌声和影视剧集适配度又被拉满了，英文歌曲 Love of My Life 则是在这个热闹喧嚣的跨年演唱会中值得静心一品的走心之作，温暖轻盈，以气托声，有音传情，有对过往的追忆回味，也有对未来的期许希冀，美好的歌声配美好的生活。 B 站跨年晚会四大名著连连看，焰火美玉无瑕，
跨年晚会，小破站 B 站的舞台总是让人惊喜不断，创意齐飞，精彩纷呈，而且每一年都有周深的重磅登场。今年的组曲四大名著连连看又把创意分拿满了。要说 B 站是真懂周深的，一人分饰多个角色的配音精分，多人周深们的同台 PK， 能够打败周深的也只有周深了。周深时而搞怪可爱，时而婉转悠扬，引发全场的尖叫声。有观众留言，我的妈呀，看到四个周深一起唱歌，周深成团了。玩一玩怀旧经典，也认真的开一把焰火，送给那些曾经在每个平凡人生中点亮光亮的人的与事。这也是这个多事时节里给新年最大的祝福和焰火吧。希望一个个黑暗未明的时刻早日过去，让一把把烛火光亮点亮我们的2023，也愿所有为此付出的人们平安喜。